现在我们来说明呢，这个 Keylen Block 呢，这个程式呢上传到这个 Kblock APP 的这个说明。那我们这个 Keylen Block 这个程式呢，我们在这边呢做完这个图形的话编程呢，编程完之后呢，我想要帮它做上传。那上传的话呢，这边的话呢有个项目的话，这边有一个这个上传的 Upload Project 的这个选项。那在这说明这个选项之前呢，旁边有这个汇入项目的 ID。这个 ID 呢，是你可以在这个其他 MIT 的这个网站这边的下载这个 Scratch 的这个项目。你也可以将这个其他的这个网站这 MIT 的这个项目呢，这个 Scratch 的这个专案呢，下载到这个电脑里下来。那我们先说明一下这个 Update 这个 Project 这个部分。选择这个上传项目了之后呢，它会产生一个 QR code。那只要你的手机呢，在开启这个 Kblock APP 呢，那它开启，然后允许它这个相机这个扫描功能呢，扫描这个 QR code 呢，那它就可以进行这下载。那务必要确认是呢，这个要在同一个网域下，就是你的手机跟这个电脑这个要在同一个网域下，那才可以做下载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开启这个Kblock 这 APP 呢，开启这 Kblock APP 之后呢，我们呢再选择这个编程这个部分。选择编程的这部分呢，它有这个行检项目跟范例的题目。那在这关于这范例的项目呢，这边会有一些，它会有一些简单的一些教学一个示范的一个功能。那主要还是要看你用的是什么的这个板子跟这个配备。那就依你的这个主板的状况，它有一些简易的范例可以选择。那我们先选的这个新建这个项目。新建项目的时候呢，它有要求，它有3个。那这个第3个这个使用 MIT 这个项目呢，就是指刚刚说用这个 Scratch 这个官网的这个 ID 这个部分。那它也可以做这个直接这下载 ID 来做直接打开的动作。那也可以我们呢这次说明的是以从这个第2个从 Keylen Block 这扫描这个 QR code 的部分。选择之后呢，那它旁边有这个 QR code 呢，我们只要对着它这个 QR code 做扫描。扫描之后呢，就会将这个电脑版的这个 Keylen Block 呢，就会上传到这个 Kblock 这个手机的这 APP 的上面。那这样的话呢，我这个手机呢，也可以在这个手机上呢来做这个控制。那一方面也可以来当做就是做这个遥控器的这个来做使用。那如果说要做编程的话呢，旁边也有这些选项，也可以来做编程或做修改。那右上角呢，这个呢就是可以做连线，那就可以连线一些相对应的这个设备。那我们这个右下这个添加扩展的部分呢，也可以添加一些其他的这个应用的这个部分。那这些扩充的功能，那在它就这个中间这个图示有这个放大这个箭头呢，就可以将这图示放大。那这样的这功能呢，它就可以把它当做这个遥控器来做使用。那这样的话呢，编程的话呢，我们不光只是在电脑上控制，那也可以把它这些电脑上控制的东西呢，移转到手机上，让手机变遥控器，也可以继续控制这个设备。那以上呢，就是这次的这个说明与介绍。